首先我们去把那2张图片给它切下来，好，这2张图片呢，我们说直接的抠吧，不多说别的话切这2张图片的时候呢，只要注意一个事情就可以了，就是把它们的这个所谓的一个尺寸给它切的一模一样。比如说这一块这么高，对吧？这一块也就这么大。好 ，OK， 加盟100度的，好，就这么大。那直接的不要带在底下吧，然后呢，背景去掉吧。好，直接的抠下来这一块。然后呢，这个图片呢，我们说是要把它拼接到一块的，所以呢，直接的给它调高一点，比如说是200多，好，粘上去。然后呢，再回到这儿来。好 ，OK。这2张图片它们中间的间距有多少呢？好，应该是至少是超过了30个了。好，因为它们的那个负极呢，它们的那个渐变那个背景的高是30个了，所以说第2张图片咱呢就把它放到底下去。好。好，我们现在呢，把所有的图片拼到一块儿去，就所谓的什么 CS 选 B， 对吧？然后呢，我们给它起个名儿，叫做就是叫做 link 的图标吧，叫做头部的背景。好，其实我也见到过很多人喜欢什么呢？喜欢把这个就是一个 ICO 的图标，可能就是这么大，但是上面堆满了密密麻麻的各种各样的图片。那这些图片呢，有可能是什么呢？好，给大家这个说一下我看到的和以及真正你要实际维护的一个区别一个差异啊。比如说，你完全可以把页面上所有这些小图标拼到一个大的背景上面去，对吧？好，它们之间的这些间距实际上是很有讲究，你不能多了，也不能太少，对吧？那这个间距你一旦按照目前这个页面把它拼到整个一张图片上去，可以，也很节约。好，但是有个问题，后期如果你想维护怎么办呢？比如说维护的意思，万一我们设计师这一块它高度增加了一个10像素，或者是这个图标它又大了小了，你拼到一张上去，你再想维护，那个可比登天还难。好，所以说我个人建议大家怎么样呢？你最好是按照模块化来拼接。比如说像这一块地方，如果出现小图标，你就把它存到什么呢？存到这一个图片上去。然后如果是像这个区域，要是有很多小图标，你就把它再另存为一个 ICO 图标，把它放到一块儿，这样就是所谓的一个 ICO 的一个图标的一个管理。好，那你不要去把网站上所有的全切到一块儿，除非你的网站很简单，后期不用你维护。好，听明白这个话啊，后期不用你维护。好，行，这个事儿谁做谁知道是吧？好，那咱们把图片切下来了，咱们就开始写样式呗。好，这个样式呢，我们中间好像还少了一个竖线，给它敲个竖线啊。然后呢，先把它该有的样式全部实现出来。先给它吸一个字体的颜色。好，666。这个呢，这么个颜色对吧？好，那就它吧。先给它来一个竖线的颜色，然后呢，所有的 A 连接的颜色都是666。然后呢，我们鼠标移过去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变化也不知道。好，我们自己给它加个变化，来一个下划线，好就可以了。行了，那这样的话就有像这样的一个距离了。那接下来呢，每一个 A 连接呢，它都有一个背景，所以呢，我们这边定义2个 ICO。
好，所有的 A 连接呢，连的背景呢，都是咱们刚刚保存下来的这一个。那它们的一个位置呢，可能不太一样。这个位置呢，好，我们先去看一眼。那都在这儿平铺了，对吧？平铺了，然后呢，给它来个不平铺。然后呢，再让它之间有点距离，这个距离多少呢？咱们去量一下。21个像素。好，我悄悄的给它20个像素，都别声张，对吧？千万不要告诉设计师啊。20像素。好，再呢，我们说让它下来一点，这个让它下来一点，其实也很简单了。好，但是呢，我觉得，这个行高实际上有点儿，我个人觉得有点不太好，算了，不管它。这个行高你们要知道，我们在兼容性那节课讲过，在不同的浏览器下，它这个字体的大小还有字体样式设置的不同，在 IE67下和在别的浏览器下，它会上下错开那么1-2个像素啊，这个地方大家注意一下就好。行了，这个地方咱们就先不纠结了，咱们直接让它降下来一点就行了。比如说左边是个0，上下呢降下来一个3像素。好，然后呢，我们再去把这个的一个背景给它替换掉。这个的背景呢，0降下来一个多少呢？来一个负27像素啊。嘿，没加上它呢。好，就变过来。第一个实际上不用，对吧？不用。那不用的话呢，加上它吧。然后呢，这样的话看起来让人觉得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疑问：为什么不加你还写呢？好，不加也写上吧。为什么呢？好管理嘛。那按道理来讲，这一句代码是个多余的啊，0和0嘛，那可不就是个多余的吗？然后呢，我们把这个东西做完了，好像说还少了一点东西，哎，不对，这个不是0，3个像素。好，少了一点东西，就是这个间距不对，对吧？我们来看看那个间距，人家间距还是挺开的，咱们这个间距呢，好，这是它默认的，对吧？默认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间距和我们效果图上的间距有差了多少。这是它这个间距，我们直接做的。这个呢是效果图的，咱们呢直接把效果图这个间距呢测量一下吧。这有9，对吧？它这个呢？有点虚边，好，咱们别去管那个虚边，咱们来看看这差了多少，5个，是不是差了4个像素，对吧？好，4个像素的话，咱们可以怎么样啊？让我们的这个 A 还有这竖线还有它之间来一个单词间距就行了。行了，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头部这一块。另外呢，好，这一块没什么可说的，对吧？这个已经做完了，然后呢，好，就是这个样。另外呢，还有一点小的细节，就是这个高亮显示状态下呢，应该是不会有这个 hover 效果，后面才有，对吧？前面这个没有，所以一并给它实现一下。就是当 active 的 hover 的时候呢，是没有任何效果的，所以你把它的样式写成一块就可以了啊。这样的话，哎。好，看看是什么问题啊？它这边应该还是个白色的，对吧？白色的应该是一个这个鼠标移上去没有变化，就应该是个白色。那没有，后面才有。好 ，I7、I9，OK，这样的话头部咱们就完事儿。咱们来看往下面走，下面这个东西怎么处理？